姐，你看今天化的妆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！等你姐夫回来，我们就上街去吃米线。你家咩咩回来啦？啊，哎，你看我搁的红薯叶，以为给你整红薯叶窝窝头吃。一会儿我想跟小林去街上吃米线，吃啥米线？去吃云南过桥米线。那你咋不早讲呢？你没看我搁的红薯叶子吗？以为给你做红薯叶窝窝头吃啊，别去吃了。姐夫，我们都说好了，不去我赚都白花了。再说了，这红薯叶不都用来喂猪盐的吗？我都跟小丽说好了，中午不在家吃了，去吃米线。好啊，那你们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！天天就知道跟那个小丽混，你跟他混，你跟他混好。姐夫，你说话不要太过分了。你看你说的好像我是个社会人一样，我不就带我姐去吃个米线吗？嗯，去吃吧。来，宝宝给我。你俩骑电动车开慢点啊，注意安全啊。好。那个，大家好，我是杨明明，不是杨明明。你们说太疼老婆有啥好处？我老婆是云南远嫁安徽的，我怕她吃不习惯我们这边的菜，我天天变着花样做给她吃。中午这么热的天，我顶着这么大的太阳，晒得跟啥样，去给她割红薯叶，想着给她做个她没吃过的红薯叶窝窝头。啊，忙了半天，她还要上街去吃米线。哎，姐妹们，我心里苦呀，她是一点也不懂我的心意。哎，不吃不吃拉倒啊，不吃我也不做了，不吃我做给谁吃啊？杨咪咪，你不是说做红叶的窝窝头吗？你咋还不做？不做了，小辣椒都没搁家，做给谁吃啊？中午咱就随便吃点吧，等他下午回来了，晚上咱再做。你搁家？那咱一会随便吃点，下点面条吃。你看着办嘛，随便吃，咱吃不行呀。小丽啊，要不我们还是回去吃吧。怎么了？你姐夫要做窝窝头，我们不回去吃他会不会生气？他本来就瘦，一生气还吃不下东西。你看吧，回去吃也行。嗯，那我们买杯奶茶就回去。嗯，那不能白来。嗯，走吧。绵绵绵，我回来了。你回来现世啊？那块吃好了吗？我还是想吃你做的红薯叶窝窝头。这不就对了，非得要吃啥米线？我给你做点红薯叶子窝窝头，比啥都好吃啊。嗯，给我给你买的奶茶。我不喜欢喝奶茶，你咋还买啊？你拿自己喝去吧。去，我现在给你做啊。好。在红一羹子炒了也好吃，等一下给你炒红一羹子吃。好，我还没吃过呢。来点盐，来点油，来点面。来，阿姨，我送你个项链。哇哦！好看吗？好看。妈，来，我给你也做了一个。哎呀，带着凉冰冰的，真舒服。打入红叶灯，
哇塞！哇，滚动了，整的我都怪好看了。齐壮，一会儿就给他吃了嘛。好好。好嘞，来，我都来了。哦，哎，爷呢？你爷上爷回家吃去了。好，那咱也吃吧，回来给他留两个。好。恁几个光吃也不发表一下意见，到底是好吃还是不好吃，也没一个人记人。嗯，好吃好吃好吃，真好吃。嗯，不咸不淡的，还有一股清鲜味，真好吃。杨明，我还怪会想点子做的，做的还怪好吃嘞。那是，那是，学的还挺像的。